秋节，花好月圆，又到了情侣们秀恩爱的时候啦。本期节目带大家看看秀恩爱的爆笑瞬间，单身狗们又受到了10000点的伤害。果然是郎才女貌呀，我单身在和别人跳舞，本宝宝表示不开心，快给我走开，那是我的欧巴，帅哥太不给面子了。好恩爱的小情侣，来倒我口水。单身狗的心酸你们是不懂的。现在的00后都是这么直接的吗？帅哥明显有点小害羞呀。戴上戒指，你就是我的新娘了。等一下，我还单身一辈子。当年秀恩爱的手法果然是无人能及，现在可能真的要坐轮椅了，人肉风火轮重出江湖了。幸福来得太突然，单身狗表示接受不了，直接晕倒了。世界那么大，我想带你去看看。垃圾桶都看不下去了。这难道就是传说中的双人滑雪吗？回家再练练吧。第一次给心仪的女生送花，好紧张呀。傲娇的小美女，感觉以后都不会再爱了。你俩当我不存在吗？活该被甩死。我要你往脸背着我走，只要你摔倒了，我也不放开你的手。情侣们出发啦！单身狗表示不服，你超越了他们。汽车也表示被吓到。亲爱的，我带你飞。你好像应该减肥了。司机师傅好调皮，你的加速让人措手不及。等等我，带女神兜风去喽！桑年，你这是想要分手的节奏吗？中秋佳节，花好月圆，情侣们感情虽好，且秀且珍惜呀，千万注意不要伤害到身旁的单身狗哦。好啦，祝大家中秋节快乐，下期节目再见，拜拜。